肺气不足，容易咳嗽，嗓子咽炎、干咳、发痒。今天呢，我给大家讲拍肘窝。肘窝这个地方，我们去给它拍开，心肺有邪，沉郁两肘，调理我们的嗓子还有咽炎、咳嗽非常好。跟我一起来做。首先呢，把手掌伸开，把你的掌心然后伸直，放在你的肘窝这里，开始进行拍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拍肘窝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做多少？如果你特别严重、时间比较久的咳嗽或者是嗓子咽炎，我们建议大家拍到10分钟以上。有些人拍完以后呢，会出现紫色的、红色的痧，这都很正常。第二天等痧消了以后呢，再去拍，或者是等它完全消了也可以去拍。一般情况下，你能拍个3次，像以上这些问题呢，都能得到很好的调理。这就是我们的拍肘窝。大家呢一定要点赞收藏。在练习的过程中有什么问题，可以在下方评论。好，没有学会的，跟我认真来学习。就是找到肘窝，先看我们的右侧的手，给大家再示范一遍。这个位置，把手掌打开，然后继续拍。拍了出痧了的家人们，正常的有的红色、黑色的，每个人不一样。像红的应该是经常的上火，像有一些人黑的应该是身体瘀的比较严重，还有一些人拍完以后呢，就是不出痧，白的，有些人寒大的会有这种情况，或者身体比较虚的。好，拍个10分钟以上。拍完了以后呢，出痧了，等它完全好了再拍第2次。第2次拍完不会出那么多痧，等到好了以后呢，再拍第3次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嗓子严重的或者是咳嗽比较久的、肺气严重虚的，拍个3次就能得到很好的改善。好，我是51张鹏，想学习更多的运动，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下期见，谢谢。